赖床的台语，倒一个上侪人讲？哦，赖床，大家拢知影赖床。好来，美秀这边的答案是暖床。哦，是啊，那你会点暖来暖去暖床啦，因为无想要起来嘛。跟咱这张共款，啊，就咱们只变者啊，又者反正就是无想要起来啦。是，我是暖床。哦，像我这边的讲法是春运还是春轮？春轮拢会使，就是你安尼像头拄阿姊做迄个动作。我点做，不过你是春呢。啊，同款咧眠床顶啦。因为我婆婆市长伫咧讲，伊足懒暖的，所以我对那个暖床有一个印象。我帮你解释一下。伊讲我母啊，就是因他，我就懒暖的。暖床，我嘛是又暖床，因为春运都是讲，就是足忝的时阵呐，但我咧下雨喎。这嘛有可能是伫咧起床的时阵会做的动作。对啊。考试健康的答案是健康的答案是美秀的。